有时候会觉得咳嗽，饮食啊，哗砸下来啊，砸在喉咙部位啊，砸在喉咙部位，砸在喉咙部位是饮食，大量的饮食砸过来，以前我们临牌知道啊，几乎各个医者都发了饮食过来，几乎各个医者都发了饮食过来啊，现在大量的饮食到达地球，大量饮食到达地球啊，大量饮食到达地球，喉咙也不舒服，头也不舒服，头痛啊，都是饮食到来的状况。都是饮食到来的情况，好，知道了，好，知道了，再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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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